今天来到节目中的女嘉宾们都是来自一所幼儿园的幼儿教师，她性格开朗活泼。Hello， 大家好，我是班学存，小朋友们都很喜欢我，并且热情地称呼我为班班老师。她身材高挑出众，穿上高跟鞋肯定就超过你了。她美丽大方动人。这个腿吧，站了一天了，可疼可疼了呢。那我就给你做一个玻璃盖的 SPA 吧。快坐下。刚才还站起来，我觉得哇，好高啊，就这样子，就蛮喜欢。再吐一下。对，可以再远一些。哦，我跟你说，张博送出去不是炮啊，那是吻啊。气死我了。哎呦，喂点气。你这么洋气啊，这家。整得我，哎呦，那我好尴尬是吗？哪是泡泡啊？往哪儿送啊？在他难以抉择之际，却突然杀出个程咬金。我也想去了解了解他，只要没结婚的，谁都有权利去追他，你知道吗？会做饭吗？喜欢吃的我都做，不会做的我一定学会的。精彩内容尽在今晚的选择。今天来到节目中的女嘉宾们都是来自一所幼儿园的幼儿教师，除了台上的三位女嘉宾，观众席中也坐着很多青春朝气的单身幼教。 Hello， 大家好，我是班学存，小朋友们都很喜欢我，并且热情地称呼我为班班老师。一号女嘉宾班学存，26岁，山东人，未婚，工作地北京朝阳区。班班老师在朝阳区的一所幼儿园从事代班老师的工作，他除了教小朋友变图识字的课程之外，每天都要带领小朋友们在室外开展手工活动。我本来以为啊，这是我们一号女嘉宾的这个亲友团，后来发现不对。两位专家看没有，还存在竞争关系。如果班班老师看好了我们的，打比方说一号男嘉宾，你们也看好了，你们怎么办？不让。我们幼教的老师，他们呢都是比较宅，用现在的词来讲都比较宅。幼教它主要是教育0至6岁的孩子，这个早期教育非常重要的，所以老师们呢，他们呢就把自己的青春爱情什么都放在了就是孩子的身上。所以呢他们就对自己的事考虑的比较少，就提高好多勇气才能走上台。所以我们这帮老师，也就是说您在院里给他们做了很多工作，对，他们才走上了这个台。我问你有多大呀？我26。你呢？26。你呢？23。你不着急可以理解呀。23是不用急，你们俩也26了呀，再换那么几个班，你们打头可不就是2了啊，可就是3了。为他们着急，因为有的时候找男朋友吧，23岁真的觉得哎呀青春一大把，26、27岁我跟22、23岁的时候差的也不是很大，一到30了可以不结婚，但是不能没有男朋友，对不对？对。班班老师是不是平常也会有这种压力啊？我们这个职业嘛，然后如果说那个，因为大部分时间就是全身心的投入这份工作，更主要是为孩子一生的发展打好基础，所以有时候我们就是这件事情就忘记了，不是，是更身心的更热衷的这份职业，然后把它忘在了。对，你能忘记了，你爸妈可忘不了。对，所以很尴尬的事情，因为到了这个尴尬的年龄，然后就会有家长啊，然后爸爸妈妈就会提起这些事情，然后这毕竟是我们人生中的一个大事。但给我们的感觉，幼教老师呢，首先这是一个不耽搁谈恋爱的职业，对吧？你看我早晨可能8点上班，4点半或4点我就下班了，剩下都是大把的自己的时间。其次呢，幼教老师都是那种比较活泼比较可爱的，所以这应该是一个很招这个男孩子喜欢的职业。哎，你说呢？是不应该有这么一大把还耽搁的。你们有没有想找那种幼教的呀？有啊，这幼教感觉怎么样？是我挺喜欢，就是他们有，比如说双休日、法定节假日，或者寒暑假，这个假期比较多。对于女生来说，他们应该比较轻松。你什么工作？我地铁司机。我们的圈子比较小，大部分都是女生幼教，女教师接触的面比较窄一些。都是女老师。没有男老师。
没有，没有马老师，就是很少接触到异性。是的，对，是一个月以上我们是见不到男性的，因为我们身边的女朋友也都是女性。像您刚才说的，我们并不是八点上班，因为迎接孩子八点就吃饭了，然后我们一般都是等到那个六点半我们起床，然后七点半我们就在迎接孩子，所以我们上班的时间还是相对来说长一点。下班之后我们还要再做一下备课，然后为了第二天的课做一些教具，回去之后呢就是再梳理一下呀，基本上就没有时间了。马老师可能对这个职业比较了解啊，我后来发现什么中学老师啊，现在连幼教老师都这么辛苦啊。大家可能看到的是我们在别人面前展现的那几个小时，比如说讲一天课或者两天课，哦，你的工作量就这点，你还拿挺多钱，可是我要把这堂课要讲好，我需要付出多少时间，每天要告诉自己不读书的话就会被别人知道，所以大量的时间在读书，在备课。无论是幼儿老师还是中小学的老师，他们付出的时间和精力都是我们无法理解的，因为那个备课您备仨钟头也是他，您不备课也是他，短时间内发现不了，长时间老师之间的水平我们就看得出来了，所以他们都是一些非常用心的教师。所以我在想，要找另外一半的话啊，会不会对他就比一般的那种女士，就像我们这种职业的，对另外一半更有耐心呢？没有，大家都是普通的人，平凡的人，然后只要脾气说得过去就可以了。那这样吧，咱把一号男嘉宾请上来，咱说那么多也没用，咱赶快相一相行不行，是吧？这个好，他说不还行吗？你觉得你不是到舞台上具体看一下，他说可能咱俩看不太清楚，他上去以后可能看得就比较清楚了。来，掌声有请我们的一号男嘉宾。知道你带了庞大的亲友团，亲友团比较庞大，是吧？咱们先让一号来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来自大城市内蒙古赤峰的，我的名字叫张博，然后我今年那个已经27岁了，虽然长得还跟18岁似的，好吧。然后我住在东五环传媒大学那边，然后昨天我听说要录咱们的选择那节目，哎，我一宿都没睡好觉。大家好，我叫张博，今年27岁，我做的工作呢是测绘工程，是属于工程类的，平时工作的时候呢也比较辛苦，总是在外面风吹日晒的，尤其是像到了夏天的这种时候，整个人会晒得非常黑。我平时下班之后呢喜欢算是一个比较宅的人吧，可能偶尔会出去打打篮球，去看看电影，或者跟朋友同事简单的坐一坐。其实我也不是一个很闷的人，我性格挺开朗的，只是一直没有自己没有找到合适的另一半，就没有人陪我出去旅行啊，出去玩，是这样子的。挺开朗挺幽默的，感觉是个挺实在的一个这样人，还行，挺喜欢的。内蒙古那边也是这口音呢？不是，我是那个模仿一下小沈阳。我们的班班老师是哪人呢？我是山东的。哦，山东哪儿啊？山东聊城。我家也是山东的。你家也是？我是老家是山东的，然后把户口迁到这边来了。山东人呢，可能整体的他这个生活习性啊，生活的习惯了、啊，基本上大致的都是相同的。同样你都喜欢，山东人给你加分吗？那肯定，山东人都比较好接触，然后性格也比较好，接触过一些山东的朋友，觉得都挺聊得来的那种感觉。你看我们班班老师的介绍了没有？我们很善良，我们人很好，我们很有爱心，我们也很开朗，但是我们脾气有点急，就是容易生气是吧？不是这样子的，我们在工作氛围中不是这样，毕竟我们是有那个职业规范，只是说我们面对了一天的孩子，或者是面对了一周的孩子，可能说回去都稍微有一点急，就好脾气白天就完了。我的这个急代表的是这个。白天在孩子那儿生，就是不开心了，比较生气的时候。也没法发脾气，回到家我就来当一个出气筒是这样的。对，那如果班班老师今儿在班上碰到一个像孙导那么不听话、特别淘的孩子，那回来情绪不好。我今儿累死了。我今儿什么都别干啊，别让我做饭啊。你去洗碗，你去洗衣服。对，你洗碗，你扫地，你擦地，还必须趴在地上擦。我擦地。做完饭以后，你过来给我揉腿，我今儿站了一天累。你俩两个舒服。就是这个腿吧，站了一天了，可疼可疼了呢。哎呀，疼死
我了。那我就给你做一个波棱盖的 SPA 吧，是吧？波棱盖 SPA。别停，接着采访主持人，没关系，知道在哪儿。好一点点了，继续啊。不光胖，这下边这肌肉还酸，是吗？啊，行啊，这个。过几年又找一个生乳，真是。表现得非常棒，是特别棒。要按的话，在家里要按的话，那肯定是没问题。这样去疼自己的女朋友，不也是挺好的吗？您是他父亲是吧？刚才你给人做按摩的时候，人家挺不舒服，就大胆的做，动作太小。我儿子刚才在台上啊，可能有点紧张，他说的不是那么太全。实际上，他从小我就给他拉扯大，我最了解他了。他是一个非常快乐，也非常孝顺，而且非常阳光的一个孩子啊。我给大家举一个两个具体实际的例子。去年春节前，因为我现在工作在洛阳啊，回来过春节的时候，就在腊月28的晚上，我洛阳飞机到了首都机场以后，他半夜12点去接我。家走的过程当中，我就告诉他，我说你把远光打开，因为当时他在开车。他和我说一句，说远光打开以后，对方的车看着刺眼，近光能看清就好了。通过这一个事儿，我感觉到啊，这个人呢，在北京生活也好，接触这么多同事也好，他有进步。他想到其他人给别人创造方便。这是一个典型的实例。看到儿子长大了。其实那个时候还有一个是心里特欣慰吧。特欣慰。他一次是4月19号，我们到公园去玩，也是他开车玩了一天，下午往回走的时候我就比较渴啊，车上有半瓶矿泉水，我喝完以后啊，我看那个路边也没人，玻璃扰下来就把瓶子就扔出去。这个孩子在车上就说：“爸呀，这是北京啊！”一句话跟我说的。说再打也不行。就说明他的素质比较高。我觉得他爸爸就是在贬低自己，抬高他儿子，让女嘉宾我们的班班老师对他印象多多提高。现在来到这个栏目组这个选择，我看你手拿着牌选择是吧？这个选择你要给他拆开讲，这个选。就是筛选，这个择是抉择，最后要决断。就是说先选后择。一定要看好。您看台上有一班班老师在往您的右手看。因为右手看这么多美女，刚才有的单身说了，要如果相中了就抢，我也挺赞成这个观点。这个不要抢的是您儿子是吧？媳妇儿。能看出来他跟他爸爸是一样，属于是幽默感比较强的。虽然说我们的这个各位老师哈，说如果看好了咱就抢，但对于你来说也一样。因为这是一个互相的选择，对吧？人家看好你，要你有没有看好人家？今天现场的除了班班老师，还有哪一位你是觉得印象比较好？你可以告诉我。今天现场来了很多单身幼儿教师。赵宇25岁，未婚，吉林人。武丽丽25岁，黑龙江人。张晶晶23岁，黑龙江人。张月19岁，吉林人。邓鹏飞23岁，黑龙江人。为了每个人都有交友的机会，在节目开始前，男嘉宾们在观众席中都选择了一位心动女生。这个好，这个挺好。第一排那个你说比较高的那个位，一号男嘉宾的心动女生是谁呢？那个高高的挺不错的那位。好，来，这个姑娘上来。来，刚才她站起来我觉得哇好高啊，就这样子就蛮喜欢。你喜欢那个高高的那个女孩子是吗？你第一眼的印象可能会个子高会留下深印象比较深刻吧。她真的很高的，1.7米多，1.79米多，1.74米。你有多高啊？我1.8米。姑娘你呢？咱站在旁边看看，来，两人比一比。来，女孩子没敢穿高跟鞋。穿一双高跟鞋肯定就超过你了。是吗？你会介意这点吗？那不会穿这么高的吧，容易晒。平常会穿高跟鞋吗？多吗？来，姑娘。不多。特别有点慌嘛，平时不是这么冷，在班级活动时候跟孩子玩一起还是比较开心快乐的。他可能是上台是比较羞涩吧。你这个女嘉宾是临时上场的，你先对自己的情况大体做一个介绍。刘佳琪19岁，未婚，吉林人，职业幼儿教师，工作地北京朝阳区。你脸红是为什么呀？刚我还说自己像18呢。渐渐的很羞涩的。他刚19是吧？他太小了，那这个肯定是
也不适合。佳琪可能属于那种慢热型，咱们也来做一个小游戏，让他快点热身起来，好不好？游戏环节，节目组准备了电视剧《甄嬛传》和《又见一帘幽梦》当中的两个片段，由台上两位女士分别和一号男嘉宾进行重新演绎。比起皇上残杀手足之毒，臣妾甘拜下风。比起皇上残杀手足之毒，臣妾甘拜下风。放肆，放肆！不妨告诉皇上，没到你那是。他戏还没演完呢。果然，对于另有私情，你竟敢！你竟然谋逆背叛朕。不妨告诉皇上，回宫后在你身边每一刻每一次与你接触都让我觉得无比的恶心。我们班班老师演的怎么样啊？对，特别入戏，而我发现台词儿可以哈。我们两位专家觉得起码从这一小段来看的话，第一两个人都很配合，然后第二呢挺放得开的，挺外向的，太投入了，包括跺脚动作都出来了。我想呢这就表达出一种随和。怎么叫随和呢？在这样的一个情境下，那有这样的一个环节，很投入。我们经常说的情商不就是这些内容吗？以我这种性格的话应该是稳稳的，没有那种狠劲儿，我就会演得比较稍微柔一点。通过这游戏互动，让两个人能够更深入的，也能够更直接的能做一个沟通了解。玉芬，对不起。为什么要说这句话？云帆，你不可以跟我生气，如果你现在跟我生气，我马上就哭死过去。该爆了，该爆了。对，女放男的啊。对，要入戏啊，佳琪。云帆，你不可以跟我生气，如果你现在跟我生气，我马上就哭死去。我一点都我一点都没有生气，你说我为什么要生你的气呢？我不知道，我觉得绿萍就是要你生我的气，他好像目的也达到了。他很放得开的，可能是这个男孩是比较中意佳琪。如果碰上自己动心的女孩子的话，表演这种节目肯定会对这个表演有点大打折扣，肯定特别紧张。我是觉得佳琪可能有点着急哈，就赶快把那台词说完了就完了。从表演来讲，快是一个紧张的表现，最基础的表现。一方面有年龄的原因哈，刚19岁。在这样的一个场合，而且还要有一个接触的动作，这让他无所适从。我们也看到他的配合，可能我们女生比较害羞一点，他放不开，年龄还在这面。这两位女嘉宾现在是张博一个人要面对他们，可能哪个对他更合适一点？对于佳琪来讲呢，首先是年龄，可能到现在为止暂时还没有考虑，说突然间来这么一小伙子就在面前说让我相亲，让我去见人，估计父母还没有给施加这种压力呢。自己也觉得我应该多玩几年啊，工作现在也需要更多的投入，可能这个暂时不是要重点考虑的一个话题。那么年龄的匹配上来讲呢，可能跟班老师，我认为大家都是要通过选择呢，咱们要组成家庭的目标是非常明确的。当然还有台下的和你年龄比较接近的一些老师们，通过这几段吧，我觉得起码在场上啊，班老师和咱们男嘉宾都是很还是挺开朗的，包括像说台下可能有没有性格跟咱们男嘉宾一样合适的，这个可能咱就得继续往下走吧，来看啊。但是我看到他张妈，他有可能喜欢的那种类型，我们是可以看得到的，就是他可能更喜欢女孩子的这样的一个个子要高一点，也许更能吸引他。另外一个我不知道是不是长发对你的吸引力也更强一些。这么说我觉得班班老师也合适啊，你看班班老师的头发，然后你看多端庄啊。我也想去了解了解他。对，我是听到那个他说那你家是哪儿的，哎，我感觉哎正好跟我有点相似。哎，我再问问佳琪一下，你有没有对张博觉得是可以进行下去的这种可能性？这女孩不会看上这男孩，男孩不是她的菜。他性格还是偏内向的，我觉得这个他肯定适应不了。你们那个一号嘉宾对表现的比较自如，自放一点，我觉得。我感觉应该还没有吧。
你目前是没有的哈。对，行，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就尊重这佳琪的意见，你可以回到观众席上了。因为他年龄啊也是19岁，跟岁数肯定是有关系的。没见过他跟异性接触过，有可能他没谈过恋爱。范范老师啊，我要跟你说一下，并不是因为他喜欢刚才说佳琪那种类型的，你们俩人就没有可能，因为有的时候真的就是一个感觉而已，有小小的不开心，在男方和那个女方就是对话，演你说情景那表演那个环节，对，演情景表演，有竞争对手了吗？有什么想要了解的，你可以问问张博，他一个月收入多少钱？以后那个工资卡交给谁？就正好您问了，然后您就答一下。然后，本来我都不好出场，不好出场。我现在就是工作，差不多一个月的收入是10000块左右吧。什么工作？20多岁一个月就能挣10000？就是测绘工程。我一个月都挣不了那么多钱。啊，是吧？那你们这个工作是整天不着家吗？没有没有，就是早上去了单位，然后在北京的各个地方做那个测量工作，然后晚上再回到单位再回家，都是基本不是那种需要到什么野外的那种。也是野外，但是都是北京市区的。那如果你的另外一半做这样的一份工作，你能接受吗？还好，可以呀。我觉得这个职业的话，彼此双方都相互理解，这样会更好。是幼，幼师。然后您工作地点在什么位置？是在那个朝阳区传媒大学那里。什么意思啊？你们都紧着鼓掌啊？什么意思？我遗漏了。在一个地儿，是我住在那个位置。京通路的路北路南呢？在传那个京通的路南边。你们呢？我们是在那个小区，北花园小区。那很近的，隔得很近的。有多近呢？走路也就10几分钟吧。他俩是离得这么近呢？对，他俩不在传媒大学吗？我们也是在传媒大学这边。大北京啊，交通是个问题，咱出趟门不打出一个小时的量，那基本上哪儿都去不了。像人家你看人谈个恋爱多省事儿啊，人家饭都吃完了，我们这还没见着人呢。这同样的道理，那我们都是这个幼儿园的哈，都那么近，都50分钟。你这是什么意思？我觉得挺巧的，挺高兴的，挺巧的哈。是，是原来没发现。其实距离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对对对，非常现实。我感觉挺适合丹丹的，他也有这种幽默的这种感觉。丹丹他也有的时候有这种很幽默这种感觉，我感觉他俩结合在一起还是不错的。班班还是喜欢比较成熟稳重的这个男孩，做朋友可以。就有没有具体一点的目标？我希望他能够户籍能留在北京，这样。人家都是女孩子要求这个啊，你本身也不是户籍在北京，为什么考虑这个户籍的问题呢？因为我其他方面我觉得都可以比较稳定在这边了，就这一个方面可能还差一点。也没有办法，自己也在努力吧，可能是。所以那你在想找一个北京的就怎么样呢？可能是对下一代有点帮助吧。你这么年轻考虑的这么周全，是你的父母替你考虑的吧？是大家一起商量的吧，可以说是。实际上这个问题啊，这个在我们家来说是一个主要问题。如果没有这个因素的限制，实际上他早就已经结婚了。我看通过今天这个节目的现场啊，我也想得开，实际上你自己事儿自己来做主，那个遇到喜欢你的人或者遇到你喜欢的人，一定要坚持地走下去。因为将来的生活是你们在一起。人们不有那么一句话嘛，说如果说生活是一首歌，那么爱情便是歌中最动听的音符。如果说生活是一本书，那么爱情便是书中最精彩的篇章。所以你选择什么样的人，你妈我们俩都支持你，保证。好了，谢谢。你看啊，叔叔在这个问题上都已经这个要求不是那么的高了。其实如果仅仅是因为一个户籍而限制到自己幸福的将来，其实是挺可惜的。户籍这个问题，我现在有一个新的想法，就是咱呀走一步是一步。这政策每年都有变化，你指不定到那个时候需要涉及到孩子的问题的时候，比如上学的时候，多少年之后的事儿了，我觉得你想那么多没有用，我就先把明天过好了最重要。对，当我们去锁定某一项是最重要的任务
或者说我选择的最重要的条件的时候，那有可能你会忽视掉其他的。嗯，比如说这个女孩她就是北京户籍的，那好，您选中这一条了，那是不是还要同样要求她其他的方面跟没有北京户籍的是一样呢？这是个问题。那就是我们一定是一个综合评，不能什么都是你的。你看叔叔在这个问题上可能在家里以前也都探讨过哈，但您为什么到现场突然就改主意了？是不是觉得这些姑娘们其实都挺可爱的？是，听了两位专家的解说，刚才这个老师讲，实际上我们考虑到你找一个北京户口的，也就是为了下一代孩子上学。如果现在教育部正在改革，十年以后你说孩子考大学，那不一定有什么说法。十年以后考大学，您那孙子能上小学就不错了，还考大学了？十年还等他考大学的时候，都20年以后了。就说上小学也就涉及到这个问题了。对，哎，上小学他也在北京也涉及到这个问题。在北京现在上小学还是有学籍的，您放心，有学籍是吧？是可以的。那个如果找一个幼儿园老师，我看把那个学前班那个上学问题都解决了，也未尝不可。那咱就说吧，这个您觉得班班怎么样啊？孩子自己选的，我们都没意见，我看谁都挺好。听到父亲表达户籍问题不再重要，一号男士放下了心中的顾虑，一号女士也露出了会心的笑容。而此刻观察室的二号男士也有话想说。我觉得挺不错的，最主要的话跟我老家也是一个地方。哦，对，然后我刚开始特别那个有点激动嘛，哎呀，我也感觉还挺好，还有一个老乡过来呢，跟我一个地方，都是山东的，所以还是比较高兴的。嗯，你是山东哪儿啊？我家是山东济宁的，我不知道他家是山东哪儿的。哦，山东聊城。啊，聊城哪儿这么近呢？离我家到他们家的话，也就是一个多小时的时间嘛，差不多。回家一起方便啊。对，老家倒是比较方便，挺方便的。嗯。那你在北京住哪边啊？住那个花园桥那边，离他那个朝阳区，传媒大学啊那边还没去过呢，可能比较远吧，离这儿。哎，稍微远一点，不是，地铁也很方便。嗯，直接就过去了。对，再说桥那儿嘛，这时候咱们可以搬嘛，咱也搬到传媒大学那边去啊。你看我们的二号先生对他的印象也不错。你俩怎么感觉他有点夫妻相呀？怎么跟是吗？我跟一号，那要不然我就上去吧，然后再做一返场。我问问这个二号女嘉宾对你的印象怎么样？看到你们班班老师在台上的表现怎么样？表现得非常棒，是吧？是的。那你要上来的话，是不是应该也低价给他呀？没问题。哦，你看很有信心的一个女孩子。一号男嘉宾张博，你觉得他给你留下的印象呢？挺好的一个男孩。哟，这如果是100分的话，你能给他打多少分啊？90以上。看来这个二号女嘉宾有戏啊。那这样吧，咱们把二号请出来吧，好不好？二号女嘉宾给一号男嘉宾打出了90以上的高分。二号女嘉宾上场后，一号男嘉宾又会如何选择呢？听刚才的声音，你会觉得二号女嘉宾是一个什么样的女孩子？应该是一个挺开朗的。你觉得我们二号女嘉宾可能有多高？1.63米。头发有多长？到胸。人都到后背，没错。长拳头了，后背不好比了，是不是？体型偏高偏瘦啊？这你猜的？匀称吧。我们掌声把他请上来哈。主持人好。大家好。二号女嘉宾王丽媛，24岁，黑龙江人，未婚，职业幼儿教师，工作地北京朝阳区。王丽媛2011年来到现在的工作单位，一直从事舞蹈特艺课教学。舞蹈是丽媛的强项，同时她也是个多才多艺的女生，平时园里的一些活动也都是由丽媛来主持。来，张博，别在后边瞅着了，有点傻了。哦，为什么傻了？有点那个，看傻了是吗？出乎意料，晃着你了是吧？有多好？出乎什么样的意料呢？服装上吧，是，哦，然后身材上是。看你准备的这个服装是跳一个傣族舞蹈是吗？对，民族傣族的一个舞蹈，咱们先欣赏一下啊。人长得确实挺漂亮的，而且还有才艺，就特别优秀嘛，挑不出一点毛病。然后这个老师是参加过
中华艺星大赛的老师。我不是夸张，刚才张博站在底下就这样都看傻了，是吧？是的，是的。没想到这么漂亮的姑娘给我打90分啊！受宠若惊。对，有点受宠若惊。人生巅峰了，是那意思吗？这话说回来了，必须要跳成这样才能进你们幼儿园吗？这水平也太高了。没有没有，你是舞蹈专业吗？单位里面教舞蹈。哦，对，那小朋友肯定不会跳这么复杂的舞蹈。嗯，对对对。孩子会跳一些简单这种舞蹈组合。那你现场教教我们张博吧。首先呢，我们都见过这种小鱼，那我们小鱼啊都会做什么呢？它的特点都是什么？对，游是吧？对，游。但是小鱼最大的特点就是吐泡泡。那现在我们小手枪拿出来，对，大家也可以跟我一起做。小手枪拿出来，它呀会有吐泡泡。我们的两个手捏一下。对，张开小虎口，对，打开，然后呀，它的吐泡泡会怎么样吐呢？我们微笑起来，再吐一下。张博，对，眼神配合，演示一下吧，看我们学的怎么样？对，小嘴圆圆的，对，对，可以再圆一些。哦。我感觉那一号嘉宾好像在抽烟啊。我们的小手可以这样，小鱼嘛，它会游一游，然后你可以你的头趴在你的小手上，然后我们小身子向上晃一晃，然后打开，对，我们是这样的，然后小手你可以在你的两边收回来。对，然后你的身体也跟着你小手动一动，收回来，再往前吐一个小泡泡。我想打。对，然后你的小手可以跟着你晃一晃，小鱼就开始睡觉了。哦，我跟你说，张博送出去不是泡啊，那是吻啊。哪是泡泡啊？往哪儿送啊？很棒的一个学生，对，就那个小眼神。我怕一会儿老师打我。好，感谢我们的阿姨，赶紧去换个衣服，然后咱们回来再好好聊一聊，好不好？有点小变化。这种女孩子做女朋友的话，到哪带出去，估计还是脸上比较有光的。只要没结婚的，谁都有权利去追她，你知道吧？就会不会有压力啊？有点啊。刚才见到班长老师的时候有压力吗？那时候刚上台嘛，也有点压力。那二号女嘉宾那时候上来，你会担心什么呢？不会担心，觉得我太花心了。为什么？就一个、两个、三个了都。这个男生的脸够红了。你好。谁当 please？ 谢谢。紧张。说个英文呀，你还。对，紧张的连中国话都不会说了。我觉得吧，二号女嘉宾应该是这个一号男嘉宾的类型。那个时候选的是我们那个高高瘦瘦的高高那个女生，她可能就是喜欢这样的。很出挑嘛哈，走在大街上总会有人去搭讪你啊什么的，会碰到过这样的情况吗？没有，没有遇到过。没有过呀？没有。那咱这儿来一次吧。情景模拟，张博在街上偶然看到正在逛街的班班和丽媛，很想认识他们。张博怎样才能拿到女生的电话呢？有说一下，今天对对对，这个收获。晚上看一个电影去啊！好的好的。你好，哎，你男朋友掉地上了。这什么情况？这快走，神经病！男朋友倒地上，这不把人吓一跳吗？你们俩的第一个反应是什么？刚才第一个反应是什么？就是先让第二个神经病。真要在大街上碰到这样的男生，就是咱们说第一个反应是不是？你扭头就走了，我说首先是愣一下，然后就走了，对吧？他刚才那个感觉，其实他更多的是想在这个状态下表现给你，而且他是有幽默感的，对，表现出我对他不是一个真实的状态。对，不是一个模拟性格。你这样，你真来一个就是模拟咱们我生活中的状态。听这个电影真好看，是啊，超喜欢那个，我也超喜欢。你好，你好，你好。我好像，您好，我好像在我们家附近见过您，您是住那个北花园那附近吗？好像在那个幼儿园里见过您。
早见啊！您是一直都这么搭讪过吗？不是，咱们就住得很近嘛。您肯定是遇见那个，肯定是遇见过您。我这个、我这个样子，可能您可能记不住，因为我这个实在是太大众了。是不是见每个女孩都是这样搭讪呀？没有，是最近我们真的有那个同事，他那个也是住在附近，想那个上您那个幼儿园。然后想通过您联系一下，能方便留下您的电话吗？留袁丽的电话吧，不用留咱们的。对，我们呢是个人的，可以留袁丽的。来，真的，我给你来一个。这还不简单？快点啊！是，麻烦您。哎，是这样，不好意思，我耽误您的时间，因为我一般就是我喜欢摄影，然后我在街上看到，哎，您二位跟现在这个景色特别的搭，我能不能冒昧的给您二位拍张照片，可以吗？行吗？拍照片，哎，拍照片，好吗？谢谢您，耽误您大概不到一分钟时间，我给您拍照片啊，谢谢。然后你看着啊，拍完，把谢谢您摆个姿势，哎，拍完照片，哎，挺好，那谢谢您了。您看那个，这个照片我可能想用到我的这个，比如我在网上需要展示一下，您看可不可以？如果您觉得不太方便，或者咱们要需要再探讨的话，或者您需要这个照片，您看照片还不错，那个您把您的微信告诉我，我把照片给您传过去。太狡猾了。张博虽然表现得不如孙导考虑的那么的周全，但是已经比他那个天上掉下个男朋友不知道好了挺多倍了，是不是班老师？就假如这个情景让你做的话，你会选择哪种方式？就比如说你是女的，我注意你很长时间了，我觉得你挺不错的，我希望能和你交个朋友，当然我也不会耽误你时间太长的，如果你要觉得我还合适的话，那咱俩就互相留个联系方式，就这种类似搭讪的方式取笑了一刀光，然后就直接走掉了。好，那接下来这样吧，张博你可以选择班班老师还有丽媛谁留在这个舞台跟你做一个更深入的沟通。你觉得他会选择哪一个？二号，因为他一上来的时候就跟这个女嘉宾互动的多一些，再加上他的脸红程度是比较像个大红苹果一样。我选二号女嘉宾。二号，好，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让班班先回到，好的，因为过一会儿还有二号男嘉宾，而且他也表达了对你的好感，我们再看看其他人，好不好？好，再见，拜拜，这边，拜拜，想哭的心都有，但毕竟年龄在这方面呢，这份包容还是要有的。还是蛮有故事、蛮有味道的一个人，啊，感觉声音很醇厚，是这种感觉，嗯嗯。那你对那二号男孩一会儿出现期待吗？是有期待，因为其实最让我有期待的一个理由是因为他是我老乡，你的情况，丽媛应该是大体做了一个了解，刚才在观察室，对。但是你对丽媛现在还不清楚，这样。我们给你一分钟音乐的时间，让丽媛带着你们俩人跳个什么样的舞蹈都行。这样一分钟内呢，你要问丽媛的一些问题，然后要最少获取她的五个信息。然后一分钟之后，你可以来告诉我们你知道了关于丽媛的哪五点。Hello， 你好。平时是教小朋友的是吗？啊，对。啊，然后你们学这个东西学了多久啊？往前吐合影。你学舞蹈学了有多久？学了很久很久。啊，那你离开过你的老家那边吗？对啊。上学的时候就不在老家那边。对，是的。啊，学了这么久，小朋友好教吗？你觉得？很好教啊，真的非常喜欢，他也很喜欢我们，就是了。是吗？啊，那你教北京的小朋友？我看着你有点乱。继续，那一分钟马上到。教北京的小朋友教了有多久了？教了一年多。啊，那你之前没有来过北京是吗？对的。啊，在这边生活还习惯吗？挺习惯的。啊，那你在上班的地方离幼儿园近吗？挺近的。就是给你们解决在哪住是吗？对。啊，这一分钟您都获得哪五个信息点？来北京之前没去过其他地方，然后上学的地方不在老家，来北京有一年多。教舞蹈的，1.68米，黑龙江人。这都是算以前的啊。住的地方离我也很近，工作的地方也很近。只能算四点，还差一点，过不了关咱可是有惩罚的。咱们这个男嘉宾，你得考虑到，就站在他的角度去想问题。哦。比如说刚才我举那个例子，你给一个女人拍了一张她好看的照片，她是肯定会让你传给她的，她是不会舍得让你不传给她的。刚才我说以摄影为切入嘛，或者说找一个什么别的切入点，我们可不可以？
聊一聊。嗯，当然也要建立在人家不就是不讨厌你和不害怕你的基础之上。你发现讨厌他了吗？其实现在来看，我挺讨厌他的，但是看你管理他自己。你是被他那个太烦人了，而且是眼神老往你那，对对对，眼神老往那种对。这如果是我的话吧，我就会想问问，哎，你谈了几次恋爱呀？嗯，哎，你喜欢什么型的呀？你平常爱干什么呀？啊，是吧？你都愿意去哪儿逛啊？啊，衣服你喜欢哪个牌子呀？哦，他还是想熟悉一下对方，然后再去问，因为他刚才问的问题感觉是基础的太片面的那种。这么忙活在想问题，在听他怎么回答，他忙不过来一分钟。所以这五个信息点不够，要不要罚呀？那这样吧，你现场给我们做三十个俯卧撑吧。一、二、三、四。气死我了！为啥气？你说为啥气啊？这家整的我，哎呦，那我跟家人吗？二十二、二十三、二十四、二十五、二十六、二十七、二十一、二十二、二十三。我估计连三十个都做不了。那你平时锻炼吗？平常的话会走。会也不会去跑，会走，有人会走个4公里啊，或5公里左右。发现没有？刚才丽媛说了句什么话啊？你听着了没有？我就听你说膝盖直，屁股上。最重要的没听到是吧？啊，说可以了，够了。马老师，我觉得好像咱其实不用进行了啊，哎，两个人有点那个意思了哈。意思还不是一点，而且我们也看出来，这小伙子，这个女孩的状态，嗯，她。无论是舞蹈，他的出场，他的整体的状态很抓人。嗯，小伙子的优点也是女孩特别喜欢的，所以节目到此结束。这关键还得问问呢，我们还有二号、三号男嘉宾呢，你喜欢人家喜欢不喜欢呢？二号，主持人你好，我记得刚才你说对班班老师的印象不错哈，那现在对丽媛的印象呢？对她的印象，长得是特别漂亮。是吧？我想问他一个问题，他长这么漂亮，他没有交过男朋友吗？有谈过的，啊、哦，有。你问这个干嘛呀？就是给自己添堵嘛，这不是？不是，现在是单身的嘛，对吧？对。啊。对，我就想多了解了解。你有机会，你还想了解其他的吗？想了解其他的，我可以一会儿我可以到台上去多了解了解。你想，万一这个人家二号丽媛也看好一号张博了，也许人两人牵手就走了，你见不着。如果他见不着我的话，我觉得他可能会后悔。这个你看形势不一样了，刚才还是貌似这个好多女孩可以咱这个仔细挑呢，但现在马上发生逆转了，张博和人家二号男嘉宾对我们丽媛印象都很好。想好了吗？啊，挺好的，那给点掌声，给点鼓励，啊！但是你们的亲友团想过一个问题没有？就是也许张博牵手别人概率比较高，丽媛的概率相对低一点。也许啊，不一定，这是我只是我的猜测。如果是这种情况，你们也支持他吗？支持，所以你做出决定就支持。现在形势出现了转变哈。有人要跟你来 PK 这事儿了，那既然这样，咱们就当面锣对面鼓，咱也别在一个在屋里一个在现场了，咱们全请到台上来一起来竞争怎么样？有信心吗？有信心。有信心吗？有。好，来，你把二号请上来。哦，小清新啊。主持人好。你好你好。李嘉宾好。你好。各位老师好。大家好。
最欣赏对方的优点是什么？你最看重男孩的是哪些品质啊？一开始的那种身高，再一个从他的谈吐，就这两方面。善良诚实，对，这个写的是懂事儿啊。怎么叫懂事儿啊？孝顺父母啊，这一，然后情商比较高吧。嗯，你为什么对情商这事儿特别感兴趣？我发现，因为我情商比较低。所以你要找一个情商高的。对，我写的是最主要的还是比较诚实一点。为什么对诚实这个事情？我觉得如果要经营一个家庭，或者还有跟自己女朋友了，或者跟自己的长辈了，说话呢，肯定是要把自己的内心的表达的东西肯定要表达出来的，让他们还能更深的去了解你。那你能接受善良的谎言吗？反正是我确实他没有做过这善良的谎言，在电视剧里面我看到的是挺多的。其实善良的谎言也是对对方来考虑的吧，这个也是可以有的吧。好，第二个问题，你会选择小三最忍受不了对方的缺点是什么？首先啊，能写抽烟这个答案的就不多，而且你们两人竟然同时想到了这一点。因为我不抽烟。我也不抽烟，我特别讨厌烟味。丽媛抽烟吗？谢谢。这事儿不能问丽媛，必须得问她身边的人。第三个问题，六，会做饭吗？知道为什么？哎，你为什么对这个问题感兴趣啊？因为我不太会做饭，所以是很在意另外一半是吧？对，一般男士会做饭下厨的感觉更有男人味儿。你得了，你就是给自己不会做饭找理由。天吗？这么长时间还没回答完，三二一。谁说你情商低呀？生活城市嘛，在山东人身上，是会做，但是简单的，对，简单的都会做。其实明明张博不太做的，就是可能水平跟你差不多。人家说会呀，你想吃啥呢？他的答案比较保守。所以我刚才第一个话就是写的比较诚实嘛，所以我想，对，我不想去欺骗他。既然我们俩就是以后做不了女朋友，就是普通朋友，是吧？也必要，也是以诚相待嘛，有什么就说什么。你知道这个，你以前谈过恋爱吗？我以前谈过。谈过几次啊？第一次。那你知道这个女孩子恋爱是谈的，对吧？这以前马老师老跟我说，这女孩子都是听觉动物。马上要补点东西。你是要改内容吗？改吧，你改，我看你会改什么。他觉得要超一下他吧，要超越一下他，因为他还是比较喜欢，从根本上还是比较喜欢那个二号女嘉宾吧，所以他要改一下答案。喜欢吃的我都做，不会做的我一定会学会的。哎呀天哪，咱们都是会点儿，但是为了丽媛咱可以做得更好，对吧？好，来下一个问题。喜欢看什么类型的电影？来，三二一。大片情感的，就那种爱情片是吧？这是两类啊，一个就是那种大片跟情感。那什么叫情感的呀？就是写感情的多一点吧，爱情片就爱情故事一类的。对对对。那大片就是只要是流行的就行。就是那些科幻的呀，像最近播的那些。我们的二号男嘉宾喜欢国外及国内的。那是都写了，对，我都忘了。如果他要喜欢看国外的大片的话，一块儿去陪他看；喜欢看国内的话，我也一块儿去陪。那更偏爱哪个呀？现在正好有一个那个《复仇者联盟二》要开始了，还有一个现在这个有这个新那个青春片，像《苏有朋的左耳》现在也在上映。然后你选择去看哪个的，我陪你一块儿去看，然后我就知道你喜欢到底是国内的还是国外的比较多一点，可以吗？为什么会关心这个问题呢？谢谢。因为我个人我就喜欢这种动作片啊，然后就是尤其是喜欢特别追美剧的这种恐怖的，我比较喜欢那一个。我是爱情的、喜剧的，然后还有搞笑的。除了爱情片，我都喜欢。还有最后一个，最后一个就收个尾吧。期待什么样的爱情？来，三、二、一。不好意思。快乐一起分享，不开心的时候又一直陪伴。张博的是长久，没有其他人的。对，你们乐什么呀？因为每个人都是这样子的呀，都是希望两个人彼此之间的。但是从这个问题当中，我还真的想再问问张博，你的情感经历。之前谈的两个女朋友都是因为有第三个人，然后把我甩掉。心里会有一点小伤害，对吧？是，大学毕业也比较年纪比较小，
然后也没受过什么其他的挫折，然后失恋就算是当时最大的挫折了。给各个朋友打电话，哇，难受啊，不想活了这样子。哦，是这样的。对，我们二号男嘉宾，我俩认识有4年的时间嘛，确定也要结婚嘛，到最后就分开了。这一轮的这个答案，我不知道那个丽媛对谁更满意一点呢？感觉对一号还好一点。二号我觉得这个答的还行啊，其实二号也还好。二号有点吃亏，他上场晚，他这种紧张就会影响到他的发挥。这轮哪一点一号比较打动你呢？做饭这个吧，可能我不是擅长。你真信他会做好吃的呀？我相信他会写的应该会做到吧。炒蒜苗你知道什么意思吧？绿色的蒜苗啊啊，用什么炝锅？我什么菜都用葱姜蒜炝锅。那二号什么炝锅？我说过没错，我这个可以。哎，因为蒜苗味道本身它已经很重了，你什么都不用。你看，你看就不太会。哎，我呢，人家说的是家常菜。这炒蒜苗不是家常菜吗？人家家里就那么炒。我觉得一号男嘉宾是会做饭的，从他的家教吧，然后家里很顾家，应该会帮着爸爸妈妈做做饭什么的。我们的题大体都做了一个了解了哈。咱们刚才说了，张博不是北京人，但在北京有房子。咱们了解一点这个硬性的条件。对，你也不是北京人，户籍不在北京是吧？不在北京。在北京有房子吗？我在北京周边有。也没问题，咱有房子是吧？对，我有房子，这所有的都是我自己然后买的房子。其实在北京买房子确实太贵了，只能在周边那边去买。哎，你的意思你还不止买了一个房子？不，那是自己家的，然后那肯定就不算了，因为在北京这边就是我自己的。我妈儿孙导也没有觉得在这样的一个岁数能买个房子那已经是很棒了。对，说明这能力很棒，而且对未来是有一些想法和担当的。我感觉男人太瘦吧，还没有安全感。表哥有没有觉得现在形势很危急啊？我都有点着急啊，我实在不行说兄弟你下来，那个我上去。实际上我这么说吧，就大概有什么几点就说是，第一点呢，就是责任心是最强的，这是给我的感觉。不管是就是领导啊还是同事安排给他的任何事情，他都会做得非常的完美。就生活当中呢，照顾各方面，就是他的父母啊，各方有什么事情他都会自己的亲力亲为去做去。另外一个就是孝顺，这第二点。第三点呢，就是踏实稳重，从不怨天尤人吧，可以这么说，从来没不怨天尤人。不管是发生任何事情，即使是别人的错要多一点，他都会去自我反省，不去把问题归结在别人身上，想自己肯定是自己在哪方面还是做的有不足。丽媛，你知道这点说明什么吗？再一次说明他之前说的，这是一个很有责任心的男人，他会知道这个要找自己的原因，不把很多责任推给别人，自己会担当。我这人感觉就是不爷们儿，起码是一上来这气场让他先压住。张博还有一个问题，刚才你一直在说这个关于户籍的问题，显而易见丽媛是没有北京户籍的，这可能对你来说是一个硬伤。不是硬伤现在还是问题吗？不是了，不是。别闹，我过来。他一开始不是要求户籍吗？然后到丽媛这说，这个不就是没关系，只要是丽媛，哪儿的户口都行，是吗？对，真的是劲敌呀。嗯。那这样，我们先让张博到场下去待一会儿，我们待会儿再见，看看你最后能不能胜出，好吗？怎么不问他家是哪儿的？不都说了吗？黑龙江吗？黑龙江那么老大，你黑龙江哪个城市？你问了吗？他家几口人？那些不是主要的，下去慢慢了解。那你得问，下去你也不问好了，你都不应该签他。不是下去也是当朋友一样去发展，不是说下去就结婚的。不是，那你得问好了，你才那啥。嗯，其实比较关注就是他是黑龙江具体什么地方。对。为什么呀？这有他就是可能想更了解，就是说详细了解吧。你既然想在这家里住人，是不是独生子？家里父母做什么的？父母做什么的？那你不得，你还得了解了解工作呀，看看工作呀，这怎么一个待遇啊？那是什么一个性质的工作呀？是不是？丽媛跟他们两位的这种沟通啊，包括一号二号的表现，从匹配度上来讲，你们更看好谁啊？我还是觉得一号，可能跟丽媛这种状态更大一些，你的整体的一些所需的小动作
我认为可能是会给你减分的。你不停的有一些小动作，捂嘴啊，抠手啊，所以这一点我认为他可能跟你不是特别满意。哎，这个男人这个样子我感觉好娘啊。对，他不像是山东的。对，不像，就是北方人很大气。之前咱们都选过一个心仪女生哈，我们文强的心仪女生是哪位啊？这位女士。哪位？这赵宇，25岁，未婚，吉林人，职业幼儿教师，工作地北京朝阳区。这哪点吸引了你啊？怦然心动那种感觉吧。哦，那好像碰了两回。碰了两回。那这已经不是越挫越勇了，这个情况有点移情别恋了。为了让两人对彼此性格有更多的了解，我们设置了一个情景模拟，由二号男嘉宾饰演幼儿园小朋友，因为饼干被其他同学抢走，正在地上哭闹。此时作为老师的赵宇该如何处理呢？哎呀，我要吃饼干，我要吃饼干。别的小朋友饼干吃，我怎么没有饼干吃啊？我要吃饼干，我要吃饼干。没事没事，快起来，我这里有一块给你吧。我不要这块，我就要刚才那块。你刚才那是哪一块啊？我刚才你还记得吗？我记得那一块。在谁手里？你跟我讲一下，我可以帮你去解决。还在这个手里呢，大伯，在他手里呢，在他手里呢，我就要那个。一块饼干，你也想吃对不对？对。啊，那你刚才有吃吗？没呢。还没呢，那咱们可以一起分享。小朋友们是互相友好的，咱们应该分享一下。不行，你可以掰一块给他。不干。为什么？块不够吃，没事，我还要再抢一块，我抢一块。那你想抢哪个小朋友？全都给你。不行，老师要不过来，我俩就要打架。他要打我。哪儿呢？你看，你看，你看，发饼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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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也太温柔了，不太像。别介，怎么？没有一号刚才表现的好，哪怕一号刚才摔地上了，就倒地下那种，都没有那个好。放开多了来的。妈呀，现在都真的会抓起来。是吧？对，两个小朋友之间真的会抓起来，这个时候老师就会把他们拉开，然后让他们自己先冷静一下，不然真的会抓伤的。冷静之后呢？冷静之后了之后慢慢解决问题，而且小朋友之间是很听劝听道理的。哦，是这样的，就没有他们俩这么不听道理是吧？对对，就是如果是不听道理的孩子，现在是因为家的教育特别的好嘛，素质特别高，所以说这种问题很少出现，基本上没有出现过。对，因为素质这么低的小孩很少见。哎，不是这个意思。他一直是这样的性格，他就是很开朗的一个性格，然后很活泼。我觉得最起码这个文强是也是能放得开的，也是这个愿意去参与很多事情，说明他的性格不像他看上去那么内向。是，好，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先让丽媛先到观察室里去待一会儿，然后我们看最终会有什么样的结果，好不好？在台上的接触，我感觉一号会好一点吧。从那个选择上那个问题来看，感觉有很多问题还是我比较满意的。他也很努力，很用心的，能看出他对这种细小的细节，他会重新的再写一遍这种争取，挺有责任心的，然后。对这种工作，还有他听到朋友介绍嘛，对工作这方面能看出这个人也是非常细心的，有责任心的这种人。我一号不错吧？二号不山东的吗？我感觉不错。哎呀，不行不行不行，这个真不行。你刚才一直表达对丽媛这种好感，见到赵宇以后发现其实也是一个很生动的人。有没有要忠于你最初的那种选择？可能会，我会吧。就这个二号好像对他的。也不错，还挺合适的。我觉得咱们这位女士，虽然说她很温柔，但是她肯定有她方向性的有一个原则性。然后我觉得咱们男士呢，又属于一种相对的不是像刚才咱们一号男嘉宾那么闹腾的人，是吧？我觉得也是像麻辣说的，如果一开始呢，就可能会很认真的人，这种互补，我觉得应该还挺好的。而且女孩呢，还有精灵古怪的地方。对对对对对，我们通过她的眼神，能够看到她的思维方式是，有很多主意的。所以如果说。他也欣赏你，那么对你的工作和生活是会有很大的支持和帮助的。我觉得还是要基于一个了解，有什么需要问赵宇的一些问题，可以沟通一下。你喜欢那个看鞋的体育项目吗？不喜欢体育项目。不喜欢是吧？你喜欢运动吗？喜欢运动。喜欢运动。喜欢运动。
不爱看体育项目是吗？对啊，你喜欢体育那一类的我不太喜欢。那你喜欢什么运动呢？比如爬山之类的，这一类的我是比较喜欢户外运动的。喜欢户外的，嗯，对啊，对，我也比较喜欢去爬山。游泳呢，你喜欢吗？不会，不敢。不会是吧？啊，那我以后也是要跟你一块去爬山。爬山我也去，尽量也是会去爬的。就是你要找一男朋友，你最不能容忍对方有什么样的缺点？邋遢。邋遢的。还有邋遢的意思是吧？啊，我明白邋遢。那就好。所谓邋遢的标准是什么？就邋遢就是有什么事情不就是自己的事情，比如卫生方面他不愿意自己去做，都是去别人去催促他。啊，这特别邋遢。让媳妇儿做呀。不。这是自己个人的问题，自己个人的卫生是需要自己去打理的。你刚说是不是洗脚的事儿是吧？对，比如说自己的衣服袜子，平时的时候一天要不要回家去洗一下？但那要是自己把自己捯饬溜光水滑的，比如像我这种，就我自己特注意自己的卫生和这个人形象，但是家里就特乱，我不管，这行吗？那也不可以，家务也得帮分担一块弄那种。对，那如果他特忙呢？我也很忙。那是啊，他说我不是不干，我没时间，我礼拜一到礼拜五攒了五天的臭袜子，我礼拜六才洗。其实像袜子这类小物件的东西，你回到家就可以洗了呀，就不用说那么特别担心要特别去抽一个时间去做这件事情，是你随时的时候就可以做了。是这样。那他如果说，哎呦媳妇儿，我今儿特别累，真不想洗袜子，你能帮我洗吗？偶尔可以。偶尔是一个礼拜三回啊？那不叫偶尔，是经常性的。一个月三回？那个有点多。一年三回？这可得接受。那做饭这方面怎么办呢？做饭这一类的，就是我可以每天都去做饭，但是说偶尔说自己老公和给我分享一下，这也是非常开心的事情。放在感情面前，其他的都是次要的，我觉得。你是觉得大家公共的这些你来做是没有问题，然后是做好卫生啊，对。但个人的情况，需要自己去打理自己。可以啊，做家务，我觉得现在好多男孩做家务根本就不得。就做家务咱都没问题，更何况自己的卫生打理了，是吧？对，臭袜子是可以不让这个媳妇儿洗的。对，这现在都是我自己给自己洗。对，因为现在是你没办法，知道吗？等有一天你有第二种方法的时候，对吧？你看那叔叔笑得多开心呢。我得问问您，您在家干家务吗？我全活。我年轻的时候啊，因为我的忙，教育孩子啊，抚养孩子都是他的事儿。我明白了，是人家大姐年轻的时候都干出来了。对对对对，就是我娶这么一个非常好的太太。您这个秀幸福呀。不是不是。是吧？你让这单身的小朋友们这个多着急啊！你们两个是谁的亲子团呢？这是我外甥女儿，那是她的二姐。也是单身吧？啊，对对对对。所以也是想来看一看是吗？对，介绍一下自己吧。我叫张强，来自北京。然后是学，就现在的工作是出纳。对，多大岁数呀？28。好，那你先坐啊。你看人说了，年轻的时候这个家里事儿全都是媳妇儿的，那会儿觉得媳妇儿特不容易，所以现在全都是她的。其实很多东西不是一个固定的，很多时候它是一个动态的。刚才你谈到的说协助洗袜子最多三次，我当听到这个数字的时候，我就在反思我的生活。那我回去之后一定得感谢我爱人，真的是帮了不少忙了。咱们结婚是相互支持。貌似在劝赵宇，其实呢也是想让你发现，坐在对面这个男生其实还是真的挺不错的一个男人。后来就是从那个他的朋友来介绍，工作上这种态度来说，我感觉还是挺细心的这样，然后感觉生活之中也是一个比较细心的这样。有一点打动我是他在讲他过去那段情感经历，他有担当，他有责任。女朋友当时是以前在一个单位工作，交往的时间挺长嘛，也比较了解，也有4年的时间嘛。然后说要回我们老家嘛，然后买房，结婚嘛，就是谈到结婚嘛。都觉得我们家太远，然后去他们家吧，我们那边觉得也太远。到最后商量一个那个折中的方法，两人商量好以后呢，就决定在这边去买房子，然后把所有的户口都迁到这边了。你买现在这个房子是为了当时跟他要结婚的婚房是吗？对，万事俱备了。到底是哪出了问题呢？反正就是想让我放弃现在所有的工作，然后还要把买的房子再卖掉了，然后回到他们那边去。他家是在哪？在内蒙。所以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反正是前期所有的东西都已经都做完了，都做好了，到最后又变了，所以也是比较伤心的。如果是你是那个女孩，你会怎么
选择？还是回家，应该会同样的，因为北京生活有很大的压力，居然说有爱情了，然后可以也可以考虑到为女方。他现在一定是在内蒙吗？现在应该是吧，因为好长时间没联系过了，得有一年多了，分开以后。哦，分开有一年多。对对对。所以今天不得不来到了选择哈，要重新选择。嗯，那现在坐在你对面的赵宇是不是要依然很坚决选他？因为接下来马上要上来的是三号女嘉宾。嗯，是要选择再看一下吗？我不看了吧，看再多还不如选择最初的自己的想要选择一个人呢。嗯，但问题在于赵宇会不会选择你？那到现在赵宇你的态度呢，有这种可能吗？完全没有吗？为什么呢？我喜欢稍微比我大一些的。文强是比你大一岁是吗？对对，一岁。哦，你是想要大更多一点呢？对。幅度在多少？三到五岁。如果这样，我觉得文强你是要去见一下三号女嘉宾，不是花心不花心，其实我多少能了解你的那种想法和心态，但是其实本来我们能见的人就不多，见一见嘛。嗯，好，那这样赵宇可以到台下了，谢谢。我们同时请上我们的三号女嘉宾。哇哦，大家好，大家好，我叫冯志明，来自幼儿园老师，今年24岁了，要这样吧，我们来说一个手指游戏好不好？园里的番茄圆又大，园里的番茄圆又大，躺着睡觉不说话，躺着睡觉不说话，来了一只大狼狗，来了一只大狼狗，对着番茄咬一口，对着番茄咬一口，爸爸看了很生气，宝宝看了很生气。快把大狼狗赶出去！快把大狼狗赶出去！那很诙谐，不是很诙谐的那种，是吧？真的，我就发现啊，你们一说话的时候，就是那个马上就把我们的情境一下带到了幼儿园，就眼前我们自然就会想象出很多的小朋友在那儿。是我们一天天和小朋友们在一起玩是特别开心的。有没有那个放学要走了还舍不得你们的孩子？有，确实有，拉着老师的手说我不想回家，想在幼儿园玩。心里特别美啊。欣慰，毕竟孩子还是我们爱孩子，然后孩子也感觉到了，孩子也爱我们。三号女嘉宾冯志明，24岁，未婚，黑龙江人，职业幼儿教师，工作地北京朝阳区。这个名字其实蛮男性化的啊。对，父母起的很男性化，就是想让我长大有个男孩的性格吧，然后比较处事比较大方，然后开朗稳重。但恰恰咱们是带着公主脾气的啊。有一点点。哎，你的理解公主脾气是什么样子？还好吧，没有什么公主脾气吧。我觉得公主脾气不是乱发脾气，是我高兴的时候天下太平，但是只要我不高兴谁也别高兴，这个也不一样。真是有一点。那你要真发脾气的时候会怎么样？有时候可能自己出去看个电影啊，然后吃点好吃的就 OK 了，也不用人哄。有的时候是不需要人哄的。就在三号女嘉宾讲述的过程中，二号男嘉宾突然提出希望能先下场休息一下，究竟什么原因让二号男士提出离场的要求呢？就是上次从他们那走以后吧，然后晚上就开始疼了，所以我现在这两天都一直在吃药呢。在节目录制前，二号男士感染了肠胃炎，身体非常不适，但因为自己承诺了来参加节目录制，所以今天是带病而来。录制中途突然提出离场，也是因为身体的不适无法坚持下去，怕做到一半经营不下去了，我觉得对别人也不是一种尊重。24岁其实还是挺年轻的。为什么这么着急要找个男朋友呢？家里可能是姐姐这面和哥哥都结婚了，然后父母也有一定原因，自己可能就是想着遇见好的可能先接触一下了解一下。对赵姑娘第一印象怎么样呀？这第一印象是脑血栓。今天没有来也是因为。对。那他现在情况很严重吗？还好，现在就是等于是平稳的。自己能照顾自己吗？不能。
是要靠人的是吗？对，照顾。所以因为爸爸这种喝酒的情况造成身体的这种状况，所以你不希望这种情况再发生在自己身上是吧？对，所以因为这个很在意也是可以理解的。所以这也是一个其实挺现实的问题。可能如果真的你们俩人走到一起去的话，很多时候是要照顾他的家庭。这我觉得不用介意吧。因为毕竟他的爸妈把他养那么大，而且就他一个孩子，如果他不养谁养啊？因为真的这是挺现实的一个问题，因为他们年轻，他们不像就可能到了40岁左右，很多时候上有老下有小，他能去接受这种生活的状况。对他这种从来没有结过婚，恋爱的经历也很短，然后看待这个问题的看法，有没有觉得打动你？有一点。你觉得他们会选择哪一个？我觉得是那个北京女孩。北京女孩，对，我感觉是她比较中意这种。为了加快三号男嘉宾对两位女士的了解，我们准备了10道题，由男士选出最想了解的问题提问对面的两位女士，女士把答案写在答题板上。第一个问题，那我还选3点吧。最忍受不了对方的缺点是什么？明明是很懒、不尊重、不信任。我是觉得其实懒这个问题在王坤身上是不太会发生的。你看他那个鞋子多干净，他的裤子，而且一旦在这个岁数有这种习惯的话，我觉得将来的那30年啊、40年啊、50年，你们都不用担心了。你做饭吗？我会做。1号、2号都说自己会做饭。我真的会。有点质疑你们说会做饭这事儿，知道吗？就是泡面不算。的说要带一点小惊喜，两个人可以一起吃饭，然后呢牵着手，这个很关键啊，一定要牵着手看电影啊，逛街干什么不重要，一定要牵着手哦。没什么难度。那如果说女朋友生日的那天恰恰你在值班，咱可以提前庆祝吗？就不能说你调个班吗？真是。对啊，咱可以调个班啊。我觉得他们表达出来的最重要就是2个字，就是陪伴，就都希望男朋友是在生日时候一定要是陪伴着自己，这个最重要。我觉得他能记得出这个生日就对，你要知道这天是生日，有一点小表示就已经很好了。好，王坤对你感兴趣的都了解完了哈，你们俩还有什么对王坤需要了解的吗？你觉得我是个什么样的人？应该算是可以用文静来形容吧，这太不好回答了，因为没有接触过。那就是这样，如果有一天你觉得我现在很文静，突然有一天你觉得我很暴躁，突然发脾气的时候，你会用什么样的办法去解决？在你心情好的时候先问你怎么解决。那咱们演绎一个吧。情景模拟，男友背着女友和异性朋友打电话，被女友发现了，男士如何处理？你刚才给谁打电话呢？就是换。个个都是表演天才院儿，就是一个普通女同事嘛。那你为什么没有过来接呢？不是，你看你刚来学习，那么没好意思打扰你。这个不是理由。还就是。我就看本小说，我怎么就学习了呀？我不受打扰。啊。不要给我找理由好不好？你明明的就是想背着我打这个电话。
真不是，你想多了。我没想多，那么以前别人的电话，你妈打电话，你就可以在这儿接。这个电话为什么就不能在这儿接？那会儿我也在看书呢。嗯，不信你给你手机，你给他拨回去，你帮我拿不就知道了？是吧？那你把手机拿来。我感觉可以一把抱住他，这个蛮好的。我看这个能不能抱得住。整个这个过程，这个我们两位专家看。王坤跟两位女嘉宾的这种匹配度怎么样，给点建议。关于户籍的话题呢，我们也不想做更多的描述，这都是个人的一种选择。但是也不得不说呢，如果说因为某一条限制我们，比如说一号男孩在场上的表现，一开始也想我在北京买房子了，那么我们已经到北京来生活来了，户口呢已经落到河北燕郊了，如果找一北京女孩呢，至少将来孩子，也就是父亲所想到的将来我的孙子他上学一系列的问题。可是他看到二号女孩之后，这爸爸妈妈我看也挺高兴的，您的儿子呢也挺高兴的，也不再谈什么户口不户口的问题，也就是遇到合适的人之后许多条件都不存在，只是那个人没出现之前，我们罗列可能99条规则。到了选择这个平台和舞台上，我真的认为大家应该比较直接的付出自己的想法，你的明确表达可以让这个舞台上的朋友，包括电视机前的朋友能够明白你是怎么想的，我觉得这个反而也是一种高效率的这表达方式。那今天最终的选择会是什么样的结果，会有几对选择成功呢？我们接下来看最终的选择。那我们来看看期待已久的一号男嘉宾，你的选择没有改变吗？没有改变。好，来到前面来，那应该是二号来。能在这儿认识你觉得挺有缘分的，以后能有很多的机会能见到你，能跟你接触，在北京这么大的地方，那个距离已经不是咱们的问题了，我觉得挺好的，然后希望你能接受我的玫瑰。跪一下。跪一下。这是亲友团出的主意。你看二舅说了，二舅说了啊。重新来一次。接受我的玫瑰了。好啊，太好了。哎，真的，我是希望你看郎才女貌的啊，如果真的能成的话，真的有情人要终成眷属，一定把这个好消息送给我们，好吗？来，我们的二号男嘉宾。首先我要非常抱歉，然后因为自身那个身体不太舒服，所以把那个三号女嘉宾刚上来以后呢，也没有聊几句话就把你给忽略掉了，对不起啊。首先接受我道歉，还有各位到场的嘉宾，还有主持人，还有这老师们，请你们能够因为身体不舒服，刚才我们编导跟我讲了，说你的胃疼是吧？对，因为前几天就胃病一直不太舒服。对，实际上刚才在场上他的胃病又犯了。对，所以我特别抱歉嘛，能够借这机会啊，让他能表达一下我的歉意。对，这只是一个歉意，接受吗？我接受。嗯，但问题是你的玫瑰花。我的玫瑰花的话，我在后面也对三号也做了一个大致的一了解，然后这道歉他也接受，我就想通过这束玫瑰花呢，我想进一步的能够跟他有下一步的能够更好的去了解。来，交一朋友。是准备把玫瑰花送给三号，对，送给三号。我觉得我这人还是比较踏踏实实的，然后我希望你能够选择我，我能够把我自己最大的能力，然后能展现出来，能够给你最想要的幸福。最后的表达倒非常棒。对不起。马上要上来的是三号女嘉宾。嗯。是要选择再看一下吗？我不看了吧，看再说。还不如选择最初的自己的想要选的一个人呢。宝宝看了很生气。宝宝看了很生气。他就是有一种精神，什么精神？就是越挫越勇。好可惜。好，尊重你的选择。来，我们看三号王坤。能算了吗？你要放弃？嗯，当然是可以，但是为什么？还是觉得不大合适吧。好，我们尊重你，男嘉宾啊，给我的感觉是，真的，他们三个人是需要花一点时间去了解的。不管今天的选择成不成功，我想会给你们今后的选择一些帮助的。好，今天非常感谢我们两位专家，谢谢我们现场的观众，我们这庞大的亲友团，还有我们这幼儿园这么多美丽的姑娘们，希望你们都能找到自己心仪的另外一半，祝福你们。
他是捍卫权利的律政佳人。我的专业领域主要是民生事。他是多才多艺的职场才女，舞蹈、交响乐、古典芭蕾、昆曲。今天他褪下庄严律师袍，其实我是锁了一腔的温柔，讲述不为人知的欢笑与心酸。那那个时候想，是得有两个人，不能一个人。他是热情直率的体育老师。好，我点名吗？大哥不给，点不点名不用说，是你叫什么？他有一个爱好，在2012年第一次长途骑行3180公里，骑到了这个拉萨。场下突然来袭的意外访客究竟是谁？我在拉萨的时候，人家说我是非洲人。律师特辑6集连播，敬请期待明晚的选择。2015年3月25日，在儿子的陪同下，他来到选择。我母亲走了现在1年多了，从我父亲的状态来看，他的确需要人相伴，更多的是相爱，希望与这样一位理想的人，他愿意来加入，让这个大家重新变得完整。在儿子的鼓励与支持下，他与他幸福牵手。一公，感谢全体观众。您的父亲是否也需要您的鼓励与帮助呢？6月21日父亲节，献给父亲一份特殊的礼物，带您的父亲来选择找幸福。报名电话52605821，52605822，或在选择的微信平台报名。啊，这个，这个。大了，我这一个人吃不了啊！你说你要大点了，我大一点，就那一个吧。感觉就是说，相识恨晚，有一见如故那一套。